今日の上野動物園。他家人都要背对着我，他说你到底要看多久？听无了，无手机啊，汤笋。不会讲华语。哦，小小的来了。是的，我想你看。小鸡的来找你。是来找你，你看，你们两个要做好朋友吗？还是不要好了？哦，看到你，你看。哦，所以他看得到我们。我奶奶。哎，哎。晨晨他还跟你蹦蹦呢。你们有给他嗨。哎呦，星星来摸你的鞋鞋啊！看他鞋。对啊，看他鞋。拜拜，拜啦。你躲在后面，他看不到你呀、啊。你要来这里，这里。Hello， 脚脚踩上去了。啊，青青来了，你看，宝宝跟你在这里，好，不要，爸爸，哦，没有，好，没有。哦。还有。他听不到了。你看那星星的脚长得很。你都不会成的哈。有没有？お花もして食べちゃう。かわいい。